大家好，欢迎来到娱乐泡泡圈。四月一日，电视剧《长歌行》已经可以正版视频平台观看到第八集。基于第八集的内容来论，个人认为《长歌行》质量一般，演员选取上存在问题，而剧作的戏说态度和故事感都不足以称之为好作品，尤其是在故事感上不足以套住观众。先说演员的选取上，在《长歌行》当中，吴磊饰演一位北方游牧民族的青年将领，这位童星的表演方式真的是太软了。吴磊呈现出来的角色根本不像是整天喝酒吃肉骑马打仗的游牧青年。在电视剧《长歌行》当中，软绵无力的吴磊总是给人一种下一秒就要打游戏的感觉，这位青年演员脸上还是奶油气太重，依旧适合演那些青春爱情剧，尤其是校园爱情剧。长歌行当中的男主角至少要有一些硬朗气，才能让观众幸福，可惜吴磊没有。迪丽热巴在《长歌行》当中显得苍老，这是一个很没有办法的事情。唐代公主们出嫁要比现代早很多，在剧作当中，这位公主还没有到嫁人的年纪，所以角色年龄也就十几岁才是。而迪丽热巴提供给角色的是一种三十岁甚至靠上的面容，当然演员迪丽热巴自己实际年龄还不到三十岁。没有办法，演员的脸型等状态已经决定了迪丽热巴无法驾驭少女角色，尤其是后续几集当中，迪丽热巴的装扮男性气质更足了一些，而女性优美的一面严重缺失。对于写实的电视剧作品，这样颜值上的缺失倒是没有什么。然而这是一部商业剧，又是架空历史的情爱模式，男女主角不起 CP 的话就非常危险了。长歌行目前已经播出八集当中，男主面相羸弱，女主面相阳刚，演员特征和角色人设严重冲突，两位放在一起也就不来电。只从商业剧角度来考量，这部剧的主角选取值得商榷一下。然后说历史细说，细说历史是问题也不是问题。长歌行的开篇字幕就写得非常清楚，这不是真实的历史就是虚构的，这是对要求这部电视剧有严肃历史的观众的最好回应方式。该剧播出之前便已经面对历史性说的问题，在李世民的问题上，唐代几位大臣的问题上，大唐和突厥回合的问题上等等，原作漫画都存在历史错误。在电视剧《长歌行》当中显然有意避讳这些，但是虚构的历史故事形成电视剧作品需要注意一个基本的创作伦理问题，那就是不能板着脸讲故事，给观众一本正经的感觉。二三十年前，我们的电视剧市场当中便出现了大量的放射在历史上的虚构性历史故事和电视剧内容，但是大家都秉持一个基本的创作理念，就是笑着讲故事，让观众知道这是逗乐子的，不能当作真实的历史事件。比较好的有代表性的就是《康熙微服私访》和《铁齿铜牙纪晓岚》，笑着讲故事，态度上虽然不真诚，但却对历史真诚了，观众一目了然，这个不是严肃的历史，就是基于历史的戏说，无比当真，这是对观众负责，也是对剧作的可看性负责。反观《长歌行》，它的问题明明是戏说历史，却还绑着面孔，装出一副讲正史的样子来，这种讲故事的态度容易给部分未受过更多史学教育的观众误以为剧作讲的就是真实的历史，就是我们历史上的唐代，板着脸装正史讲故事，真的不如康熙和纪晓岚那些剧笑着讲好。最后是这部电视剧的故事感太弱的问题，电视剧作品是由小桥段和大情节组成的，多个小桥段组成一个大情节，多个大情节组成一部电视剧作品，而电视剧想要故事感强，必须要有非常多的大情节才行，只有大情节丰富，才能给观众一种应接不暇感。反观这部长歌行，故事技术性上最大的问题就是小桥段太少，但叙事进度太慢，这是大情节太少的原因。目前来看，长歌行的类型风格不够明确，编剧们的初始创作理念也不够统一，这部剧开局几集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也不知道风格定型，向特定观众投其所好，该剧问题较多，离好看还差着距离。